你看过蜂鸟像直升机一样停在空中啄花，它不像其他鸟那样靠翅膀上下拍动就行。这里面藏着超酷的力学与生理秘密。八字形艺伎产生生力，蜂鸟拍翼不是上下单纯拍打，而是画出高速的八字形轨迹。翅膀在前后两方向都能产生生力，前推与后拉同时功力，因而可产生向上的劲力，达成悬停。肩关节超灵活，加肌肉爆发力，它的肩关节能做出类似记忆旋转的动作。胸肌爆发力极高，收缩频率可到每秒50次以上，提供连续稳定的推力，提高代谢与糖分及时补给。悬停耗能惊人，蜂鸟要靠高糖分花蜜迅速补充，它们心跳快，消化速度快，吃一口花蜜就能立刻变成可用能量。蜂鸟小小身躯却像微型飞行器，你最想捕捉它的哪个瞬间？留言加点赞加关注，我们下集再看更多动物黑科技。